一下你的手机吗？你定了几点的闹钟啊？也太早了吧。睡得好吗？几点了？8点。再睡会儿。再睡。醒了吗？醒了。醒了就起来洗漱吧，洗漱用品都买好了，在洗衣机上。哦，好。瞧什么呢？怕你室友在。我去洗漱了。哦，你平时怎么过就带我怎么过，不用特地吃好的玩好的，不许乱花钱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对了，那个，你先帮我找个球房吧，我想先练4个小时的球。没问题。哇，这么大一个球房，真有点世外桃源的感觉。杨哥，杨哥，啊，把礼物收拾一下。好，然后给你嫂子弄点早餐。嫂子还没吃早饭，那我去上楼给你看看有什么好吃的哈。哎，杨哥，你吃不吃？不用管我。行，那我去给你看看。嫂子好，我叫孙瑶。哦，你好，我叫英国。杨哥，那我去收拾了。
高兴了？摇头，是高兴还是不高兴？这个球房是你的呀？那你还骗我说你是常客？这里呢，原本是那个青年旅馆老板的场子，后来被别人盘了去，但经营的也不好，我就给盘回来了。哦，盘下来的时候，一口气交了6个月的房租，结果遇上接连暴雪，这里停电，好多天都没有生意，亏了不少钱。就是在最穷的那大半个月，认识了你。哎，那无畏天天说你穷，是压根儿不知道你有这么个地方吗？怎么可能？他知道，我们这里亏得最凶的时候，他还帮我订过工资呢。不过现在好了，基本上算是小亏，我自己应付得了。那，你那天去华人球坊打球，真的是为了请人吃饭吗？对，请人吃饭。很好的朋友。04。不说算了。傻姑娘，就是为了请你吃饭。除了要不要再说点别的？再见又是下周了。我们可以发消息。
我又不是这周就走，要到4月初呢。等我回来，快的话，下周4。随便下给林一阳。哦，你好。好几个星期没见了，这是比赛选手酒店。难道你？啊，不是，我从英国过来。哦，赶我车，先走了。这么快就在一起了，可以啊。Hey, Otter's right back. Sorry about that. But if you want to keep. 我想想怎么问你啊，就是你有没有女朋友啊？在这里，或者是要好没好的？想什么呢？想什么呢？刚在地铁里没信号，相信我，我对你是认真的，非常认真，相信我。我去送你，现在就出门了，我们火车站见，等我。好，那你坐酒店门口的电车过来，我就在下一站。